知不觉换上了他想方法去表达，勇气你在哪，那么多路人甲阻挡不了我对你爱的想法，抛开那些最浪漫的话，我只想为你把所有冰冷融化，就这样一直走，我这一生中的每一个冬夏。哎呀，喝点酒吧，被记者拍到了，就说是因为你喝酒喝太多了，所以眼睛才肿的。我现在是不是很像叛逆的中学生？明明不是我的东西，明明没有写我的名字，就是不自量力的想要得到。现在的中学生可比你聪明多了，他们那些孩子一个个想的特别多，比你更能衡量得失。像你这样不计结果的喜欢一个人那么久，换作是谁都是很困难的事。你已经很棒了。谁说我不计回报的？说喜欢一个人不求回报的，那都是骗人的。那是因为得不到回报，所以假装潇洒，假装不在意。可事实上，当你把心交给了一个人，你总是希望他能回报你点什么。那个回报不是对不起，不是以后吧，而是我也喜欢你。有些人喜欢一个人呢，是想要得到回报的。可是有些人喜欢一个人，就像雨滴会落入大海，一开始就知道，他是一去不回的。再喝一杯吧。江先生，可以帮我签个名吗？嗯，好吧。我买了你全部的书，知道你今天要来，所以我把所有的书全都带过来了。书呢？书。你稍等一下，我先打个电话。大家不要慌，不知道为什么停电了，
站在原地不要动，我们马上找蜡烛，照顾一下身边的人。诗雅，大叔，我有夜盲症，我看不见。是你吗？江先生，你还没有给我签名。不好意思，我要写给我女朋友。江之浩，你知道不知道你写了些什么东西？陈琦，这么美的一个女孩，又温柔又漂亮，而你却让她死了，还是被杀死的，你是什么居心？这只是一本小说。只是一本小说？你懂什么？对于你来说只是一本小说，对于我来说，她却是全天下最温柔的女孩，你却杀死了他，你这个凶手！这真的只是一本小说，你必须让他复活，让他活过来。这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你必须让他活过来，要不然你就死在这里。之后呢？各位，实在是不好意思，我们的设备出现了一些小问题，但是现在正在抢修当中，相信很快就可以恢复。希望这场小风波不要打扰到大家的雅兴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会为大家点上蜡烛，让大家在一个更加浪漫的气氛中，让这场酒会进行下去。希望大家好玩得开心，尽兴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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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怎么样了？收到消息，李诗雅曾经被一个姓陈的教授绑架。姓陈的教授？对，那个陈教授是个疯狂科学家，拿吸血鬼做实验。我们买通了监狱里的人，让他在监狱里开了口。李诗雅的血液确实比其他高阶吸血鬼的区别更大。我拿了您的血液资料和他做对比，他甚至比您更强大。并且他拥有一种特殊的基因，这种基因能让高阶吸血鬼将自身的能量传递给其他人。想办法把他弄出来。好，需要安排见面吗？行，你去安排。好。你喝多了吗？跟你分开的这段日子我太清楚，那折磨人的每一分每一秒，我知道我所经历的，此时此刻你也正在经历着。我不知道我为什么要来这种地方，我不喜欢这种地方，不喜欢这群人，一群人说着假惺惺的话，喝着不喜欢喝的酒，可是为什么还要来这样的地方呢？我之所以一直坚持坚定，是因为我知道你还喜欢我。那天差一点点就把原因说出来了，不过没有关系，我可以等你告诉我。好，我告诉你。我
是因为他喜欢王子。你所知道的我，并不是全部的我。那你能告诉我全部吗？我不是普通吸血鬼，这也是我不久之前才知道的。虽然会违反吸血鬼的规定，但他们可以跟人类谈恋爱，只有我不能。因为如果我控制不好自己的内心，喂，你酒量要不要那么差啊？我的酒量当然不能和你比了。那你还拉着我喝？因为你喝多了，就不会不开心了。现在清醒了吗？酒完全醒了吗？嗯。那你还想送死吗？嗯。原因我已经告诉你了。我不知道未来我会怎么样，你会怎么样，但是我还是想违心的祝福你，希望你找到一个好的人类的女孩，她不会给你带来危险，好好在一起。那我刚刚跟你说的话就完全没有意义了。意义就是我知道了诗雅你的心，也知道了我的心，所以我觉得我有信心能够去把握好那个度，请你相信我。据我猜测，带上布料就不会吸收能量。现在我们可以牵手了吗？
诗雅，我真的好想你，也想和你说一声辛苦了。你还要再忍耐一段时间，因为我真的很想好好和你在一起，所以我必须找到那个让你失控的界限，然后我们以后不再触碰它。正好，我好想你。我一直在问自己，我为什么要坚持？为什么要一直问你？现在，我终于明白了。就是为了这一刻，辛巴，你这是要回去啊？对，石焕稍微有点喝多了，我现在送他回去。好吧，那下次见。下次见。要走了？对啊，石欢他喝多了，我送他回去。你看起来很难过。你喜欢李诗雅对吧？看到他和一个人类在这样一起亲吻，我不知道你是什么感觉。不用你来提醒我，顺便嘲笑我一遍。如果你的目的是这个，你再多说一句，我就打爆你的牙。年轻人，不要动不动就说要动手。我来呢，是给你个建议。什么建议？建议我不要像你一样当杂志主编，否则会像你一样说话阴阳怪气的，是吗？先不要这么着急就拒绝我，我的建议对你来说一定是最好的，我相信你一定会接受他的。没关系，我等你来找我。人生第一次有了喜欢的人，第一次看到生活的希望，然后那个喜欢的人被夺走，那个希望瞬间破灭。不对，我甚至不知道那个希望是突然破灭的，还是慢慢破灭的。可能它早在很久之前就不存在了，而我没有承认过。是愤怒吗？是不甘心吗？还是难过？我分不清。我唯一清楚的是，我永远地失去了誓言，也失去过我曾经幻想过的属于我们的未来。我又成为了那个我，被抛弃在孤儿院，孤身一人的我。诗雅小姐，江先生，崔主编让我送你们回去，你们都喝了点酒，我送稍微安全点。不用麻烦崔先生，我们打车就可以了。没关系的，是我的荣幸。好吧，那麻烦你了。志浩，你要想清楚，这不是喝了酒的一时冲动，也不是两三天的事，和在一起的人
却要时刻顾忌着，不能拥抱，不能牵手。这确实是件很辛苦的事，所以，你真的想清楚了吗？我真的想清楚了，我不是一个很优秀的人，也不是一个战无不胜的人。对于荣如世雅你的世界来讲，确实是件很困难的事情。这些天我想得很清楚，世雅你的身份，包括你身上潜在的危险，这些对于我来说都是巨大的挑战。但是，比起这些天失去你的难过，我觉得这些都不算什么。真的吗？不可以，在确认一切之前，不可以冒险。诗雅小姐，江先生，你们慢走。谢谢。走了。长官，把他们送回去了吗？送回去了。看样子，李诗雅和江之浩的感情真的很好。不过，您可以确定李诗雅愿意为江之浩付出生命吗？我不确定，我不知道我们成功的几率有多大，我甚至不知道那个传说是不是真的。这样做的风险确实很大。可是如果我们成功了，如果我们可以得到李诗雅心甘情愿所付出的能量，如果可以让悠悠重新再活过来，那对我来说就是得到了全世界。就算这个世界以后与我无关，但只要有他在就好。其实，长官您，你先回去吧。不过，刚刚您和程美优小姐在停电的时候，你不要多想。她有夜盲症，她什么都看不到。我刚好走到那儿，她把我给抓住了，仅此而已。其实我觉得，自从他出现以后，您的笑容好像变多了。怎么可能？我一看到他我就头大。最好以后都不要让我再见到他。对了，那个晚回到一半的时候就没见到他了。他在来电以后就走了。其实如果您能放下过去。诗雅，你最近有没有觉得有什么奇怪的事情？奇怪的事倒是没有，但是我感觉我特别倒霉。哦，我还是担心那次绑架的事情，担心你的安全。放心吧，我会保护好我自己的。喂，你干什么？别任性！我们不是说好了吗？慢慢尝试吗？那你不戴手套是怎么回事？这是会没命的，我很危险的。可是我们之前也没有戴手套，拥抱、亲吻，除了晕以外，也没有其他事情。以前是以前，现在是现在，我要跟你划分界限。从现在起，你要离我一米之外，出去看电影的时候要戴毛毯，吃饭的时候要戴手套，全身不能露出任何肌肤，脖子要一年四季戴上围脖，还有口罩，对，还有帽子。总之，除了眼睛之外，不能露出任何地方。那夏天怎么办？总之现在就这样，以后的事情以后再说。哎，你干什么？我觉得我们牵手是没有事的，我想慢慢尝试，尝试那个最大的限度，看在什么情况下是安全的。不行不行，以后再说。